今仔日咱来到嘉义，啊，若讲到嘉义，你会想到啥咧？当然嘛是阿里山。啊，若讲到阿里山啊，我就想到咱的阿里山的林业的发展，所以咱即马特别来问咱的同学对这敢有了解哦。呀，弟弟，我会当甲你问一寡问题无？伫日本时代啊，台湾有3个林场，啊，第一个是北山，第二个是太平山，啊，第三个是对。阿里山林场，阿里山。好，再来，你感觉是安怎要起这个阿里山的天基路？问物件，问什么会？运送煤矿，不是木头。大郎。森林有很多树，嘿，对了，所以小火车是要载什么会？木头，啊，日中晚，然后那个车载乘客。您讲的全部拢对。对。日本想要搬台湾的那个树回去。哦，好，再来。咱的阿里山啊，有足侪木材，有足侪木材对吧？啊，上济是啥？你敢知影？块木，块木。对。榕树、桑树、块木。块木对。安尼我甲你教一个啊，块木的台语，香鹅。对，香鹅。恁看嘛，这张图。树林塔。对了，树林塔，伊的台语叫做树林塔。你敢知影这个树林塔有啥物款的功能？吸收树的香味。祈求那里砍树的人不要出意外。这边有埋人吗？砍树不太好，所以要拜他们。哦，对，因为迄当阵日本有测一寡树啊，所以呢，刚讲爱安慰这个树林安尼。哦，原来是安尼。咱的同学啊，对家己敢若有不哩啊了解呢？是啊。啊，毋过其实啊，佫有足侪足深的故事哦，咱做伙来看卖啊咧。安尼，咱到底来去坐阿里山的火车，做伙来认捌阿里山的林业故事。咱今摆来到这个所在啊，是阿里山的车库园区。啊，讲到这个车库园区啊，咱就会想到讲咱的阿里山的林业啊，甲咱的铁路的文化景观。你看咱即马这条100年历史的林业铁路，伊佫有法度正常运转，就是因为大家有足侪辛苦的这个工作人员啊，伫遮咧做维护。无咱即阵做伙来去看因大家要出车进前是安怎做保养的。好嘅。咱即马看到这台车啊，就是咱等下要坐的火车哦，所以咱即马特别来甲咱的阿成请教一下，大家要出车进前啊，爱做的工课大概有啥物货？爱顺油，顺发电机爱机油，这是伊的油尺，啊看有伫上顶悬无？顺看有漏油无？水管看有漏水无？顺看灯皮的高度，啊再来咱的连接器，就是车厢甲车厢连接迄个，看伊的弹簧有裂去无？过来这边就爱检查刷箱。刷箱嘿，哦。在往上坡的时候，下雨的状况，或是地上湿的，或是有油渍啊，车轮会打滑。啊，这个要增加它的粘着系数，增加它的摩擦力。顶管我都爱顺迄个水箱看有满，都要选得很仔细。为安尼看来啊，咱就会当发现这司机啊，伊要出发进前，真正工课是做甲有够有路的。较早这条铁路拢是运茶，啊，拢是工程车安尼咧走，啊嘛蒸汽火车，啊，即马较无共，咱拢是载游客较侪，啊，所以吼，迄购入的物件无共，载人第一个就是安全，嘿。咱即摆来到这个所在啊，是放门车头。啊，若要坐咱的阿里山的林区去阿里山有2站，第一个是家己的车头，第二个就是咱这个放门车头。即马咱来去体验这个已经有100年历史的林业铁路。我们现在离开这个车站。那先程71.6公里呢，我们就从海拔30的下一车站到我们的终点站呢，阿里山呢是2216公里。哇，咱即马坐这火车摇来摇去，啊，搁为窗啊看外口的风景啊，实在是有够舒适的啦。想袂到啊，咱即马会当坐伫这超过100年的火车，搁有行伫铁基路顶悬，实在是足好的体验。所以以后有机会，大家会当来坐看卖啊的哦。
今天情况是出题，好，注意先生。来，出题站到了哦。咱即摆来到的这是德驾站，啊，大家会当看到，遮有足侪条铁轨路对无？这铁轨路的用意啊，就是讲，迄当阵火车来到遮，伊爱甲这个车头做吊换，就是本地车头是伫咧头前，甲火车用扭的，啊，毋过来到遮了啊，车头就变做伫后壁，变做是用刹的。因为等下啊，伊就开始要爬行去到这个阿里山，安尼大兴，我带你来看一下这个德驾车站，伊个保留迄当时啊用双五起的特色哦。咱拄则有讲到这个德驾车站嘛，伊是一个转运站的功能嘛，所以因对这个建筑啊嘛足讲究的哦。你看伊这个外表啊，擦甲足少年气的色水，所以啊，伊吸引足侪游客来到遮翕相、打卡做纪念。而且啊，咱即马行到遮，咱会当看到伊的厝尾顶啊，其实是做安尼粗粗的。啊，啥喏要做粗粗，就是为着要互雨啊，莫破入去迄个车站内底。咱边啊，即个是咱的办公室，啊，这是咱迄当阵的候车亭。啊，咱会当看到啊，这办公室佮有候车亭的边啊，做这护栏帮，主要用意啊，就是惊迄雨渗入去办公室内底，所以就安尼做安尼粗粗一格一格，安尼雨就袂渗入去。啊，而且嘛有一个足大的功能，就是伊会当通风。透过这个建筑啊，咱就当知影讲，较早的人咧起造这个车站嘛，是足有智慧的呢。好，安尼咱阿里山火车就要正式来上山咯。咱这个阿里山森林铁路啊，伊全长啊将近有72公里，沿路咱会经过20个车站、47个磅空，佮有72座的桥。啊，咱若是为这个嘉义车头出发咯，伊的海拔是敢若30公尺尔。但是咱到最后一站的阿里山车站，伊的海拔有爬到2247公尺，遐尔啊悬哦。沿路的地势啊，因为弯弯弯弯，所以咱的铁轨路啊有做特别的设计哦。亲像是8字形，就是为着要互火车莫爬到遐尔行，所以就是用豆豆啊箍的方式箍上山。啊，佮有另外一种是 G 字形，G 字形就是因为有的山势的骹路较歹，所以无法度一輪用箍的，所以就变做是有当时啊向前行，有当时啊倒退路的方式来上山。所以为遮啊，就会当看到较早的人啊，因其实咧设计铁轨路啊是足有智慧的哦。啊，咱即马要来去本基湖，这嘛是沿路一个足重要的站哦。哇，空气有够赞呢！这个所在啊叫做本基湖。较早要修理火车，拢爱伫这个车头修理哦。即马咱来到这个车库啊，是为嘉义车头到咱阿里山内底3大车库之一哦。你敢有看到伊遮顶悬拢是用木做的？虽然伊有经过几落届的整修啊，但是伊的结构啊，还阁足完整的。你敢有看到后壁？这是水烟火车。阿里山的山区啊，因为伊的山势较悬，所以迄个时阵啊，就采用美国所制造的这个火车头，伊的头是足巴伫的，足适合啊，伫咱这个山区来运送木材。这支水管红红的菜伫遮，你敢知伊有啥物款的功用？你讲是水烟火车，应该就是送水嘛，对对，真巧真巧。这支水管啊，你看伊做成河水河，所以啊，伊这个名叫做水河。啊，伊这个车啊停伫遮，啊，若要驶出去的时啊，就会伫遮甲伊加水。伊加水了啊，啊，佮甲土炭烧落去，伊就有动力会当互这个火车头运转，甲这个茶运送出去哦。即马后壁看的这台就是你头仔讲到迄个水烟火车嘛，对对对。这就是迄当阵咧放土炭的所在，啊，伊就是甲土炭送来到头前，遮就是用土炭甲水烧好滚，啊，烧好滚了啊，就会用水烟嘛，啊，水烟就是爱透过这个气缸啊来，互伊有压力，互伊有压力了，伊就会当互火车行进前去。啊，这个气缸啊有一个足特别的所在哦，就是伊是做底的，啊，咧做底的啊有一个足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安尼，咱咧山路弯弯弯弯的时阵啊，伊就会较稳定，啊嘛较窄。是。后见咱若来到这个所在，爱会记详细来甲参观看卖啊，因为咱即摆这个车库啊是台湾最重要的文化资产哦。离开本基湖了后啊，咱即摆要去的所在是阿里山。阿里山伫日本时代啊，甲八仙山、太平山是合作台湾的3大林场。虽然迄当阵啊有错一寡茶，毋过来到遮啊，咱嘛是阁会当看到足侪珍贵的香哦。
为1896年开始啊，日本人伊就是咧调查咱台湾的关山，所以因就伫咧阿里山这个所在，就发现讲哇，有足侪珍贵的香哦，所以因看到讲伊的经济价值。迄当阵啊，伫咧阿里山这片土地啊，有差不多超过30万丛的香哦，而且啊，拢超过1000年以上哦。伫咧1912年的时阵，日本人伫遮彻查的时间啊，都有33冬遐尔啊久，而且伊彻查的范围啊，有甲1万公顷遐尔啊宽。虽然日本人的人家测秋蛙的历史已经足久啊，啊，毋过啊，对因的信用来讲，就是因感觉什么物件拢是有灵性。像咱即马看到这个树灵塔，伊就是要安慰遐互撤掉的树蛙的灵安尼。即马这个树灵塔嘛，是咱台湾一个足重要的文化资产。因为这个树灵塔，伊见证阿里山这个所在为彻查、造林，一直到即阵变做一个观光景点的历史过程。虽然啊，即马阿里山已经转变做一个观光景点，但是较早彻查造林的过程啊，拢完整保留伫咧阿里山博物馆。无，咱到底来去看卖咧。真侪人啊，来到阿里山这个所在啊，拢会坐火车。啊，其实这个物件是为1918年就开始哦。迄当阵的水源火车主要是要载茶，啊，毋过啊，就是因想讲哇，着互一寡居民会当较方便的，所以因就有伫咧车厢后壁佮加挂车厢，就是主要要来载这个沿路的居民的。像这就是迄当阵的车票啊，对啊，佮有收据啊，啊，落尾无咧送材料啊，就改做是这种观光的火车。你无感觉这观光的火车看起来是足高级的对吧？而且来到这个阿里山博物馆啊，你敢有看到这？就是美尼奇、希诺奇、台湾杉、甲花山熊、甲铁杉，这啊拢是较早伫咧阿里山足珍贵的这个木材。你敢有看到这个刀片？这刀片啊，这尔啊悬大，就是较早因咧测查的时阵的工具。哇，这比我想的搁较长呢。对啊，你看要甲一层楼遐尔啊悬呢。对啊。所以啊，以后大家啦来到这个所在，爱去详细甲看卖啊咧，咱会当做伙来找找这段历史哦。各位旅客您好，列车即将进站。ご乗車のお客様へご案内いたします。有够侪人咧落车的啊！即马咱这个所在啊叫做招平车站，啊，迄当阵搁咧载茶的时阵啊，这个车站就是最后一站。啊，这个就是古早味的火车厢，而且后壁咱会当看到一个古早味的这个水烟车头，搁有一个这个平架车，伊是较早咧载这个木材的这个运送车。所以来到这个所在，咱会使欣赏足水的风景，嘛会使为这物件了解咱台湾的历史。今仔日啦，为山脚来到山顶，相信大家拢对阿里山有搁较深的了解。日本时代的三座林场，太平山、八仙山，搁有阿里山。会起这个新林铁路，就是要运送木材。阿里山主要的茶就是香鹅。树林塔就是要安慰这个树林的。安尼大家拢学会晓啊！